僵尸入侵只是为了脑子吗？他们来其实是为了……啊，我就知道，总有一天人人都会哭。我这是小熊，好，墨风嘿嘿制作的《植物大战僵尸》3D 写实版，我们又来玩了哈！来看一下我们的老朋友炮灰，不是向日葵同志，还有这个哈毛豆射手，还有我们香脆可口的这个坚果强。坚果强每次看他这大屁股。那兄弟们，咱们这期还是一样，长点赞冲10000，下期更新不会断。好，咱们继续往后看一看，还有哪些写实的植物？哈哈，这土豆地雷，这插了一根什么东西埋土里？咱们把它埋土里看一下啊。这，哈哈哈哈，哎，它非常的写实，但是又非常的还原。哎，你说这一个土豆插了一根不知道什么玩意儿，然后头上冒着红光，在这儿啊，僵尸正好过来了，看它踩土豆。土豆地雷爆炸，炸出了薯条。哎，这很合理啊！哎，啊，这有了土豆地雷之后，咱们这个初期的阵型发展就非常之快，因为有这个，你看中路这个土豆地雷帮咱们去拖住前期的僵尸，然后咱们就可以有大把的时间去发展这个向日葵的布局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但是我从很早就很好奇一件事啊，就是咱们植物花园背后的小屋究竟是什么样子？咱们钻进来看一眼。咦，这个，哎，这小屋看着有点，这个。有点在玩模拟人生的感觉哈、啊，这个建筑风格，这还有个阁楼，这阁楼怎么那么阴森呢？啊呀，这是血迹吗？那好家伙，哎呀呀，好，咱们继续下一关，看看这个寒冰射手用起来到底怎么样啊？哈哈，这一路炸的满地薯条啊！哎，这一路来一个这个撑杆跳僵尸吗？这撑杆跳，等一下啊，这你。哎，哦，你这个配色，我靠，24号球员，哎，老。哎，你这，哎，这不好啊！哈哈，墨风，哎，你又加了点小细节在这个游戏里面啊！哦，看一下我们这个后排的寒冰射手，这寒冰射手，哈哈，就是毛豆射手套了一层冰，然后叶子上都是这个雪花是吧？这积雪啊，非常的合理。那这一关没什么好说的啊，毕竟有这个寒冰射手，好，这个一路哈用土豆地雷炸掉，这炸出来这是个西瓜吗？西瓜，哎。大嘴花，我靠，哈哈，我靠，这真出乎意料啊！大嘴草，哦，捕蝇草，咦，这未曾设想的道路啊！看一下这大嘴花，真就是一根捕蝇草，你这捕蝇草也太大了，我靠，一口把这僵尸头给吃了，哇，这太血腥了啊！那僵尸头呢？那消化这么快的吗？味道真是好极了。没想到啊，这一关竟然还挺难，他一堆铁桶僵尸，你知道吗？你看我这后排，我靠，我一辆车都不剩了啊！好在现在应该是能打得过了，就剩这四路这一小撮了。但是咱刚好有个土豆地雷可以一窝炸了，他这土豆地雷范围攻击还挺好啊，直接一窝炸了。看看这天色渐暗，然后正好咱们迎来了这个黑夜关卡，然后解锁了这个植物呢，我其实是看作者发了预告的啊。我靠，这小嘴还透着红光，你挺骚啊！你看看这小嘴还透着红光，这小喷。啊，你小子，我没看出来啊！你看他这小嘴，我靠，还收缩，我靠 ，Q 弹水润，你这是要跟大喷菇换班了是吗？完全是不懂啊！至此，我才终于明白了这些僵尸为什么要入侵植物花园，他们是想吃火锅涮点猪脑吗 ？No， 他们是看上了这啊！我不敢胡说。那这黑夜关卡咱们就很熟悉了，就开局猛中这个不要钱的小喷菇，然后趁机会赶紧中一中这个坚果葵，对吧？哎。这个 BGM， 哎，这个熟悉的 BGM， 那个男人来了啊！咱们二路赶紧补一个这个土豆地雷，因为这个武王僵尸上场了，又有新僵尸了。这武王僵尸，他的舞蹈跳得好妖娆啊！但是这个武王，我发现，哎，这小喷火怎么不打他了？我靠，你这舞蹈还自带闪避技能是吧？哦，他又开始打了，但是正在打后面的僵尸。哎，这什么意思？出 bug 了吗？啊，游戏特性啊！好，现在我们可以逐步发展一下后排的输出了啊！哎，等一下，这四路这僵尸，他在喷什么东西？哎，你不会真做一个这？哦，这寒冰射手啊、哦，寒冰豌豆打上去的特效是吧？嗨，我以为这他妈喷。这是什么？你看看我现在这个阵型怎么样？一整排大嘴花，两排向日葵，一排豌豆射手，一排寒冰射手。现在就只剩这前排这几个什么武王僵尸在这鬼畜了，我又打不着他了。他这舞蹈自带闪避技能，你这哎，好，近距离看一下这武王僵尸，长得好可怕呀！我靠，好血腥啊！他这个好像有概率性的，他这些武王僵尸有时候能打上，有时候打不上的啊，打掉了哈。哎呀，过关了啊，感觉这游戏越来越有意思了哈。墨风更新的这些东西，尤其大嘴花还有这个。
啊。但是视频还没完，一个有趣的游戏怎么能没有一首好听的 BGM 呢？这次很荣幸邀请到了音乐学的大佬，因你而在的梦为咱们制作了一首关于植物大战僵尸的歌曲。不足这个闯进了后花园，躲在房里下就发现一封信，写满被饺子说要人的脑子。我早知如此就应该请大夫，请大夫早治疗他们，何必管家用为几十种小事，先动小腿就准备好配合，向日葵打豌豆，一切都能够保卫的。不固定的浮萍用这里海草缠绕，不刮粉的花盆开粉都嚼得烦躁，在这空底下种出的百花齐放，新的动人有风声去开发力量，作品用十五十条魔改就十五自由，换个金桥充满敏感嘛去事故之傻子换了风格，那当杂交般的梦的，而是模仿还是随机做出功课才能功课的。无数个日子对着电脑屏幕一个人，十几年的游戏如今怎么能叫第二春？该记得苍蝇踢的吻，记得不正赞的顶，有些植物看着性子却不一定玩得明白，摇摆冰改冻都带有来头，没有来由的情感最真实也最怀旧，从黑夜到白昼最后一波来喽，那小不便埋头。你永远留在我心里的那个小地方，听着歌看见有个僵尸出现在草地上，当植物含苞待放，当僵尸爬出土壤，当大战拉开序章，那年游戏般的时光，当植物肆意疯长，当僵尸不死不亡，当大战永无散场，所以陪我地老天荒。